Over the moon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娜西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八支奶咖色指甲油。第一支是 Camay N15， 很经典的一个深奶咖色，颜色还挺浓郁的。其实我觉得它已经有点像巧克力的颜色了，因为颜色比较深，所以也挺显白的。质地挺顺滑好涂的，如果薄涂的话，干的速度也算中上，性价比还挺高的。第二支是 Camay 今年的秋季限定，我觉得这一支是肉眼看最接近最爱女主手上涂的那种颜色了，恰到好处的奶咖色，不会太深也不会太浅，非常的温柔又百搭。这一支的质地明显比 N15 更好涂匀，可能是因为这一支刚打开不久吧。第三支来自 Ducato， 这一支跟 N55 特别像，但是比 N55 更透一点点，更浅一点点。 Ducato 的质地就是很奇妙的，总是能涂出一种很楚楚可怜的感觉。如果你买不到 Camay N55 的话，可以买这一支，这一支是常规色。第四支也是来自 Ducato， 它的红调还挺明显的，涂多几层在手上有点像太妃奶糖，里面的银色细闪其实并不大能看出来，但是会让整体质感有一种像被塑料糖纸包裹住的感觉。 Ducato 真的很喜欢这种似有似无的闪。第五支 Ducato N127 是20年的冬季限定，一个微微偏黄的浅奶咖色，里面有金色细闪，它的闪稍微比 N24 要明显一点，不过也是非常低调的那种。我每次涂完 Ducato 都觉得自己的手好像又变柔弱了一点，但是其实我本人。第六支来自 Innisfree， 这一支给我的感觉特别适合干练的上班族，就是那种没有太多的情绪，但是做事非常雷厉风行又很有能力的职场精英即视感。它颜色比较浅，涂上手相对比较低调。第七支来自 Zen， 这个棕色比较透一点，但是两层差不多也可以盖住分离线。指甲油的质地比其他品牌稍微浓稠一点点，涂出来质感有一点短短的，还挺好看的。最后一支来自鱼露，这一支也挺透的，跟上一支有点像，不过这一支更偏黄一点。鱼露的冬日露营地全都是各种不同的棕色，喜欢棕色的话可以去看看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别忘了三连哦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